朋友们，又来到这个闸口哦，马上就要退潮了。退潮的话，鱼都会聚集在这里哦。这不是污水啊，是放水而已。然后里面都是大水面呢，退潮的话，鱼都会聚集过来。刚刚到达这个小闸口哦，现在潮水刚好，水也清，钓用海蜈蚣，小白虾没满。这么好的流，希望能钓到大一点的鲈鱼清蒸哦。现在应该还在涨潮，到这里漂一会儿，因为闸口还没聚鱼嘛。哦，扔下就有，什么情况？哦，这什么鱼？海蜈蚣只剩一点了。别吓我耶！哦，哦，哦，天热的时候有小黑鲷我就扔了，这个天气还有小黑鲷的。这咋整？我的目标就是1斤重的鲈鱼啊！老大，扔下就中啊，还不用挡窝的呢。厉害嘞！让你咬个钩，还不能打，沉下去浮不上来就能打，打了。哦，这样就能打了。朋友们，这条是挂上来的。啊，挂到眼皮。啊，这黑鲷都很肥呀。野钓有这么好的口，也难得哦。哦，呵呵，够夸张的哦。有，嘿嘿，因为潮水还没开始退啊，只能玩玩小黑鲷。再不退的话，天就黑了。哎，哎呀，等到现在才退潮啊，马上看不见了。那，现在水流往下流了，刚才往上流的。啊，乌漆嘛黑了。有，中，退潮就有鱼了。哦吼，黑鲷长不大，鲈鱼也长不大的。天！朋友们啊，已经乌漆嘛黑了，退潮的时间没有算好啊，还能钓个2个小时。现在是开口的黄金期哦，这时间不允许啊。以前呢6点半才天黑啊，现在5点钟就天黑了。
一开始想着钓1斤重的鲈鱼，想不到1两重的都没钓到。钓鱼空军是在所难免的哦。谢谢朋友们观看。